司里边有人的啊，看到我们有关的啊，都必须要根据国际上的人所提供的规则，每一个会长都会收到一本小小本的，有没有？听明白了？你小小本，像什么样？像总理啊，每一年都有的，他每一年都有，每年都有会有。会有修改一点，你不能够拿去年那个前年的啊，尤其是跟基础年的啊，你们会收到一本最新的2010年的比赛规则，那么你们就更新那一本啊，没有任何的改变或者更新外，啊，不能够以你的总监，你是总监，那么你认为这样你自己改啊，不可以改的，我现在改到你们的规则啊，他有，因为他。我已经记上你的本月去了，你的会长而已啊。你中间改的话，那会长不服，因为他会长会去看那个竞赛表啊，那个竞赛规则啊。所以每个会长收到，你要看那个竞赛规则，你知道你有什么权利吗？你知道参赛者有什么权利吗？你有当事的权利，明白？所以你要服从那个竞赛规则。所以假如你发现到。有什么不平的东西呢？你要上诉，你必须要在成立揭晓之前就要上诉。啊，等下我跟你讲啊。最困难的地方呢是什么呢？安排啊，参赛资格啊，原创性啊，幽默啊，这个幽默有时候常常会很刺激啊，道具逐渐掌控啊，抗议啊。这个我们这个来讲啊，参赛者呢，任何比赛的参赛者必须要怎么样呢？必须要有效啊，这个大家要注意啊，要有效。为什么叫有效呢？就是你的会费已经缴到3月31号，就是你去年9月缴的会费缴到3月31号为止，对不对？那么如果你要参加分级比赛，分级比赛是在4月的话，你3月31号。赶快就在里面玩就可以了。假如没有里面的话呢，他就不去资格参加登记比赛了。还有呢，所有的新会员、高层会员和粉丝重新注册给这个会员，必须已经交会费到首付啊。如果不参加被缴比赛的话，只有被缴一样的啊，就可以了。幽默题题跟这个啊，理论都是一样。就被告，尤其这一次被告比赛啊，你必须要最少完成6个作业，懂吗？所以这样要完成6个作业的，如果要参加比赛，赶快完成。还有呢，有一个例外啊，有一个例外，假如你是创会会员，刚刚在7月1号成立的，也就不需要啊，这个是一个例外的啊。还有参赛者呢？必须是有效的分区，有效的区，有效的分区啊。就是说，假设啊，这个分区了啊，你不叫了，那么你这个分区也不叫了啊。还有呢，不能够超过1个分区，你不能够参加 S 四去参加 S 五。假如有些人有双省会，他又是参加这个五年级，他又是参加微省，因为他是去在微省，所以他有所有去微省，他有交会费给微省。他有交会费给会员，那么他可以不可以参加2个比赛呢？他可以参加2个会员比赛，他可以参加会员的比赛，他也可以参加微审的比赛。那么万一他在微审也得第一，在会员也得第一，那么怎么办？他知道分区，明白？到了分区的时候，你就要决定你要参加 S 还是参加 S 五了。你不可以说我又参加 S 又参加 S 五，不可以了。微审是 S 五。五年级是 M， 那你到时候呢？你如果两个都得第一的话，好，那么你就看你要回五年级升光呢，还是回本升光？你要放弃一直放弃，就可以了，明白吧？